一些有三斤的，我估计都有。这个鸡是有十多两三斤的。嗯。三斤好大个。嗯，我们还做完小工要回来打这个叶子，擦疼，搞不来。我中午在这看一下，哎，西瓜好大了。我说你老妈倒粉，我等你。这在家倒粉啊？倒粉吃上菜去了。这个西瓜是牛奶西瓜啊，大家看一下，有这么大了啊，这个有三四斤嘞，不是有三四斤了啊，这也是个牛奶西瓜啊，也挺大了啊，牛奶西瓜圆圆的。西瓜啊，就是一天一个样啊。这个长得太快了，我估计没有半个月就可以吃了。这种就是去年种那种西瓜啊，你看也有十五斤了啊。这种是那种长的啊，不是牛奶西瓜，这个皮比较厚。又下大雨了，哎呀，这个雨还是一阵一阵的啊。它不是那种就是能涨水的那种雨，下会儿出太阳，下会儿出太阳啊，哎，不能回去了这个。今晚炒四季豆啊，家里这个四季豆啊，第一餐今天。我吃几餐呢？你吃第一餐，我吃几餐。这边这边不冷啊。嗯，这个调调那边拉得先走，早就四元的有些多了。今天那过路了，这个不冷。嗯。这个一过去二十天行吗？那远的，今天你全部拿出去。他身体差嘛，没法嘛。哎，身体修养好起来嘛，再壮来嘛。不行，他带气上来，他比我多，他第一个想为了看西瓜来，他比我多心慌些。那你也是天天捡西瓜？他天天都要看西瓜，他来不及看来嘛。等一个半多月、两个月后再搞。两个月后，西瓜挂炉了。啊，差不多也是差不多尾巴的。今年这个四季豆啊就好丑，雨水太多了啊，那毛毛雨，每天毛毛雨，种多嘛说明雨水多嘛，它一出点太阳落点雨，那种最喜欢。我知道的，雨一种慢的。雨它种最喜欢这种天气，太阳大嘛就是晒它有点怕，一落雨它也怕。啊，就是飞沫。嗯。你到网上买点的，人家老鼠是在的了。把搁到田里，它好粘灰木。一缸雨粘用的？粘，它不好的，不怎好的。嗯、啊，我们到黄金村看着他们的二号子啊，全部田里挂的掉，它就是防止灰木。我灰木是吧？嗯，我看不。它就是灰木，你把田中央插几张嘛？嗯。它就把粘那个灰木不掉窝蛋嘛？嗯。就是灰木窝蛋。哎，我觉得是在那块喂的，狗把的养你给个我那个喂着，我在那块看。有些部队三四个、三四米子都有种，大点大点的。好，嗯。嗯，来这点够累的。来。这个早上早上都没起来，这。来。四季豆啊，配腊肉。反正我回来。下边要下了没？啊，你下边捞了。反正我回来反正是天天吃腊肉，嘿嘿。我一般不去他家吃啊，因为他们搞起来太清淡了，吃不下。我是八月份今天鸡要退钱。这个就是那个吃辣椒啊，一起给它焖，然后再加点下汤啊，香油的。腊肉炖四季豆啊，完工了啊。准备搞饭，
够吃，五竹花啊。嗯，这儿挺多人煮熟味。你那里是没煮？嗯，那煮花盘子好吃。嗯。嗯。那老公还睡得动啊，太香了。反正我回来看就是餐餐是腊肉，我一般都没在山下吃，除了山下有人。哎，牛尾和丈母娘搞那东西太清淡了。嗯。啊，有些朋友说这个吃腊肉不健康，然后我们这些猪肚不就这么吃啊？哎，像我们现在搞腊肉还搞少了，像特别老一辈，像我爷爷那一辈，每年过年都几条猪。一年就靠吃那些了，腊肉来什么肉吃啊？就完全靠每年养一两条猪，天天吃腊肉。现在我发现，身体最好的就是我爷爷那一辈啊。我感觉接下来来看我爸这辈，像我们这样，我身体都不是太好。反而他们那个时候人呢，身体好。像现在我们村里啊，基本上都七八十岁了，八十多岁也有一些。像他们从来没什么大病的，感冒都很少。嗯，像我记事起，我奶奶都很少感冒啊。对，你说吃腊肉不健康，你对他们来说感觉有没有影响？我奶奶还是最喜欢吃腊肉。腊肉很好哎。干不来。很牛胃闻到的豆干，很香，牛的。那就接近端了。这个吃，现在不能吃去。后来就吃嘛，就吃嘛。嗯。我白吃了。哎。你看我做菜。王瓜多着呢。哎，王瓜算什么？不牛王有没有？不牛王没有在你这个手工好吃啊。你看他上菜鱼是做的熟的。这个我不吃，他说青蛙我不吃，青蛙我不吃。嗯。要做十几步。嗯。这个东西啊，只能说一方水土养一方人。像我们这里人就是家家户户都吃腊肉，有的人吃多一天一年搞一两头猪的人。我们现在村里也没年轻人，基本上都是七八十岁的，都七十多岁的。现在村里面大概有五六十个人在家。估计有80%是70岁以上的啊，不用被年轻人。你看这些，他也是天天吃这些，天天还干活背柴，什么都搞，还种田啊，这就很解释不通有些东西啊。可能就是很多地方吃清淡的，突然吃我们这个东西，连续吃很久，可能就是感觉身体有点不好，不怎么的，肯定是啊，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就像牛喂他们。他们吃的和我们不一样，可能来我们这里吃了几年，我们这些东西可能身体不适应之类，这会可能啊。你说我们这边吃这个吃出什么问题？我感觉少，反正我们这边七八十岁、八十多岁的人是比较多嘞，这里，而且没什么病啊，身上全身感觉都没什么病的，天天干农活，天天去厂里。你这人比较无哎，就是，还干，还有这种吃辣椒，我们吃辣椒吃的很，像我们这种辣椒，丈母娘吃不习惯了，她说太辣了，那我们这里不需要这么吃，为什么？太潮湿了，要吃这些辣椒这些啊，比较重点的，我们女儿穿像一个碗一样的，没像个冲壶样的，前面像个碗。后面还有个嘴子，那就可以吹风进来，在下面很闷，风进不来，很潮湿。吃了辣椒吃就好吃了，哎，香。吃不吃？哦，吃不吃？汤香，不吃汤吗？不吃汤是鱼。嗯，两个人也吃了这么多菜啊。还吃菜你还说嘞？好，我们这里视频就这啊，拜拜。